说三个平面给你，那有未知数 A， 他说两两叫一直线，而且三条直线不共点，好，要问你说 A 等于多少？好，那显然这个是属于无解的情况，好，无解的情况。那我们说无解的情况，这种一定要德尔塔要等于零，好，所以你可以把它的德尔塔找出来 ，A 一一一 A 一啊 ，A 一一 A 一，然后这个一一 A 一 A， 好，德尔塔，然后把它算一下，好，你可以把它，因为这个通通这个前面我们讲过，可以把它通通加起来，得到，哦，这通加到第四。第一行得到 A 加二，怎么提出来？好，然后再去把它减掉，变成这个变成有零的，然后从这一个去展开，好，展开之后就剩下这个正负正，所以是正的 A 减一提出来，剩下这个行列式也是 A 减一，所以得到 A 减一有平方，得到这个样子。所以你的 delta 应该等于零，所以 A 应该等于负二或者一。好，那如果 A 等于一的时候，你会发现。这个方程式就变成 x 加 y 加 z 等于一，这个也是 x 加 y 加 z 等于一，这个也是，哎，那这样的话三个平面就重叠了。只是在题目说它两两交一直线，这个不共点是无解的情况，所以这个显然不合，哦，所以 a 等于一是不合的。那 a 等于负二呢？好 ，a 等于负二的话带进去就负二 x 加 y 加 z 等于一，然后 x 加x 减二 y 加 z 等于一，然后这个 x 加 y 减 z 减二 z 等于一，好，就得到这样。好，那这个式子当然你可以就由刚才讲的，就是说你现在这三个平面，好，都不平行，也不重合，那你可以找它的德尔塔 x、德尔塔 y、德尔塔 z， 其中有一个不等于零，好，因为德尔塔已经等于零了，那德尔塔 x、德尔塔 y、德尔塔 z 其中有一个不等于零，那就表示这个。就是我们的这个两两相交一直线，然后三线不共点的情况。那或者，欸，在这边它比较简单的是，哦，因为它德尔塔已经等于零了，德尔塔等于零，哦，这边又三个平面不平行，所以它要么就是三个平面交一直线，哦，要么就是三个平面这个两两相交一直线不共点。那我这边我发现，如果可以证明它无解，那它就一定是两两相交一直线，但是这三条线不共点，哦，那怎么证呢？因为这个题目，哦，比较特别一点，它是负二 x x x， 如果你相加 x 不就消掉了吗？那 y y 负二 y 也是相加就消掉啦，啊，z z 负二 z 也是啊，所以你就一加二加三。那加起来以后，你就会得到这边就等于零，那这边等于三，零会不会等于三？当然不会，所以这叫无解。那无解我们刚才讲的就是两两相交一直线，但是这三条线不共点，不共点。所以这个题的答案应该选的是我们的 a 要等于负二的时候，才符合这个情况 ，a 等于一是不合的。